怎么还喝上酒了？啊？怎么了？嗯，心情不好。刚刚聚餐吃的还好吗？给你买了点餐后甜点，面包，要不要尝尝？好可爱哟。怎么了嘛？自己一个人坐在江边，风这么大，还喝着啤酒，尝尝看。好吃吗？耳朵好吃。你在尝尝鼻子。点你。嗯？什么意思啊？给你买个面包，银行卡都给我了。卡里面有5000块，如果我顺利实习结束，还有3000块。这样的话，就有8000块。怎么突然给我这个？就是想跟你说，我可以对你好，我可以一辈子对你好，真的。哦，原来是我们小桑稚园想照顾哥哥。这个你拿着。干嘛？卡的密码是你的生日。你拿里面的钱去买漂亮的裙子穿。至于这张卡，就拿来给哥哥用喽。哎呦，这钱还真不少啊。所以，老板，有什么吩咐？什么吩咐都可以满足你，嗯？怎么了？我知道我土。你承认你自己土了？我开个玩笑，你还真觉得我土？真的土。嗯。拿去了。哟，给我这个也没用，你这张卡我是不会还给你的。我没有让你还。真没想到啊，我这个年纪还有人可以依靠。但是你也不可以乱花。给了我了还不让我乱花？别乱花，要存着。存着给你买嫁妆。存着买房。我认真研究过了，颐和最市中心的房，100多平的话，首付要50多万。不过你别担心，很快的，50年就够了。好啊，我就等着，等着你买大房子，然后来金屋藏娇。好土。老板，这个你收着。我都说不要了。我都已经说了，我可是要靠你的，有你在，还有什么必要在自己身上留钱？我花钱很大手大脚。花的有我赚的快吗？嗯。那我就帮你存着，但是你要是要用钱的话，你就告诉我，我就拿给你，好吗？好。看到了吧？没事儿，大不了我就累一点，天天过来接你下班。真的？你等着看吧。
宗言把我拉黑，给我打电话干嘛啦？你回宿舍了？我快要到宿舍了，怎么了？所以现在在校园里面跟一个男人手牵手的是你对吧？你是来颐和了吗？是我瞎了吗？你这个研究生男朋友怎么跟段嘉许那家伙长得一模一样？你来颐和怎么不跟我说一声？我可以去接你吗？那个大众年你知道吗？就是会长得比较像，很正常。妹妹，你是真把你哥当傻子是吗？来，我给你想想理由，你为什么要牵他手啊？段阿许，瘸了，瞎了，醉了，你选。醉了吧？啊，醉了可以吗？啊，所以为了扶他，你必须跟他手牵手。你会信吗？过来。你过来呀。我这张脸也不算那么大众吧。我追了他，没事。干嘛呀？我没有瞒你啊，我是想要跟你说的，而且我跟你说了，你把我给拉黑了，你自己看。研究生，研究生。这，对不起嘛，这个是我骗你了，但是我是想让你有一个心理准备，一个年纪上面的心理准备。虽然说我跟嘉许哥也没有差很多。你宿舍要走多久？就前面。没事，我待会儿跟你哥说。那你待会儿住哪儿？我给你安排地方。跟你有关系吗？你别这样啊！就如果你喜欢我朋友，我也会给你介绍的。我不会像你现在这样生气的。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为什么不需要？谈恋爱不是很正常？你不要谈恋爱啊！是这道吗？这进去就到。回去吧。你追谁不行，你追我妹。没开玩笑，
认真的。你有没有点良心？你想谈这个年龄段的女生，甚至比这个年龄段小，我都赞成，我并不反对。但是她是我妹，她初中就认识你，把你当哥哥，你怎么下得了手的？上回我说要回南屋找你，就是为了这事儿。这事儿确实是我做的不对，对不起，少南。谁你兄弟？我知道你心里不好受，要不然这样，你想打我几顿都成。行吧，哥。谁你哥？我去把你这擦掉。